自我亲爱的老婆莉莉。在18岁那年，我们相遇、相识、相爱，从我们从中学习，学到爱情只适合两个人，无法完美，但是总让人期待。爱是永恒的，外表可能可以改变，但是本质永远不会变。10年了，你还是依然让我觉得我们第一次见面一样，那么美丽动人，那么的开朗活泼。我们能够发展到至今，真的是几经波折，可能还有更多的考验等待着我们。但我知道一件事，我爱你，我只想可以拥在一起。如果我这一生有1000次的好运，我愿意把998次都分给你，只剩2次给我自己，一次是遇见你，一次是永远陪你走下去。一见钟情爱上你，二话不说抱住你，3天2头来找你，4下5人亲亲你，5抢6夺追到你，7瓶8满照顾你，9故10情喜欢你，永远永远不分离，老婆我爱你。